Hello， 大家好，我是鬼斧神工。那么本期视频呢，给大家带来森海塞尔 IE500 Pro 的测评。首先呢，我要解释几点事情。第一点，这一款耳机呢是一位热心网友送测的。那么它的价格如果是德行的话，可能是3000出头，所以我勉强算它是3000左右的耳机。因为我之前说过，我不是很想测3000以上的了，因为总是被骂。那么第二个就是大家听到的这个音乐，包括这期视频中的很多元素，我想表达的是我需要护体，因为这款耳机的表现相对于可能这个品牌或者是这个价格并不是特别理想。那么第三点就是还是因为大家知道的原因啊，我实在是被喷怕了，所以我这期视频就不加字幕了。总之做这样一期测评真的很不容易，所以说非常希望大家能够一键三连支持一下。那么好的，废话不多说，我们先看这款耳机的频响曲线。这个频响曲线呢就不是特别乐观，那我就接下来直接说这款耳机的主观听感，并且结合一部分对频响曲线的分析。首先呢说低频，这款耳机的低频的音质表现不是很好，低频比较浑浊不干净，或者说不清晰。那么接下来说这款耳机的人声表现，这款耳机的人声表现也存在一些问题。首先呢就是人声稍微有些偏厚，可能我们从这个频响曲线中直观的看一些绝对值可能还看不出来，但是呢其实我之前早就讲过，人声因为整体它是整个一个频段，有时候也要考虑整个这一频段的频响的走势。另外一点呢就是2-3K赫兹，尤其是3K赫兹已经属于比较少了，而500赫兹以下是整体比较偏多，虽然说看上去不是特别多。总之呢就是这款耳机的人声是偏厚的，也许不是那么严重，但是确实是有音染在里。然而这款耳机的人声还有另外一个我认为可能更大的问题，就是它的人声有些糊，清晰度不足，这一点应该跟这款耳机整个在高频的一部分能量比较少，或者说能量缺失是有关系的。总之呢就是人声又有些厚，然后又比较模糊。接下来说乐器，这款耳机的乐器存在比较明显的音染，比如说钢琴有些朦胧，那么有的乐器是比较糊比较模糊，或者说乐器的清晰度也不足。这个在我看来，作为一款尤其是这款耳机的包装盒上写着 The Monitor Engineer's Choice， 至少我个人认为这样的乐器的音染和清晰度的表现跟监听差的有点远，至少我个人认为是这样的。那么最后就是关于这款耳机的超高频的表现，超高频的打击乐器呢亮感还不算特别突出，但是呢音色可以听出比较明显的音染，超高频的打击乐器中有一段比较突出，导致音色存在音染，音质也不是特别的好。总的来说，这款耳机的音质表现大概就是这个样子，至少我很难找到特别明显的优点，只能说三频能量分布比较还算相对均衡，算是一个优点吧。那么这也就是这款耳机的比较言简意赅的主客观评价，我也不想再多说，再多说下去我想我会被骂得更惨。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款耳机的音质预测分数啊，虽然我在这里打码了，但是我不行，我感觉我还是顶不住，还是要来点 BGM。 反正我在这里已经打码了，具体哪个耳机是哪个呢，哪个耳机是 IE500 Pro 呢，你们自己去猜。我一个家境贫寒的 UP 主，我什么都不知道。不过我虽然说之前我写了足够多的文章，做了足够多的视频去解释这个分数，那么可能还是有一些新关注的小伙伴不是特别理解这个分数的含义。那么其实你们可以去翻看我之前的视频或者文章，这个分数到底意味着什么，它的预测的精度大概是如何，它有哪一些适用的范围，或者说一些前提的条件，以及一些听众偏好细分的相关内容等等，我在这里就不多赘述了。那么说到这里，我简单总结一下这款耳机的表现。首先呢，第一点，这样的声音是不 Hi-Fi 的，是存在比较明显的音染的，而且可能连一些比较基本的清晰度都没有做得很好。实际上我在这里再多说一句，找同价位的音箱，我手头里面实在没有这么便宜的音箱，但是你找一个3-5千的音箱，甚至你找一个1-2千的音箱，你都很难找到一个低音音质比较浑浊，人声稍微偏厚，人声清晰度不足，乐器清晰度不足，整体高频缺失一段，超高频的那一段又有一部分频响特别突出，或者说超高频的音质有比较明显的音染，乐器的清晰度不足等等这样问题的音箱，这样调音的音箱很难存在这样一款音箱的调音。所以说这是为什么我更推荐，有时候更推荐大家玩音箱啊，至少没有
一些至少我认为是奇葩的调音，即便一些奇葩你也很难找到这个样子的啊！我不能再说了。那么第二点呢，就是说这个耳机的调音至少我个人我是不喜欢的，我也许有人会喜欢，但是我个人我是不太能接受这样的调音的。那么第三点呢，就是基于一些心理声学统计学的预测模型和一些研究，那么这个声音可能对于大多数人来说也不是那么能接受，大概就是这三点。那么接下来我想借着这款耳机再讲两个我一直以来想讲的话题。那么首先呢，很多厂商没有按照这个曲线去调，或者按照这样的标准去调，所以说这个曲线这个标准没有意义，至少不适用于高端的产品。这个在我看来是一个逻辑的问题。我在这里面说一个例子吧，大概是在几年前吧，美国有一个测试机构对一些车型进行了碰撞测试，25%偏置碰撞。那么有空的话你们可以去看一下当初的最开始的一些测试结果，那么有不少大牌的车，甚至是一些中高端的车出现了 A 柱弯折等等这种问题。那么如果按照刚才所说的这种逻辑，是不是很多大品牌的车过不了这个碰撞测试，所以说这个碰撞测试就没有意义呢？这是第一个问题。那么第二个问题呢，就是有些人总说啊，这样大的品牌，这么悠久的历史，这样的技术积累，怎么可能做一个产品，怎么可能做出一个产品又卖这么贵，结果实际效果却比较糟糕呢？难道厂商和工程师都是傻子吗？我还是举这样的一个逻辑，这样的碰撞测试呢，现在在国内也有一个机构在做。那么碰巧有一个大品牌的黑色高级车，那么这个品牌的历史是相当的悠久，这一点是没有什么可争论的。难道他们这么多年没有技术积累吗？难道他们没有足够多足够优秀的人才吗？难道这些人才不够专业吗？而且这还是关乎性命的，事关人命的。我觉得这是两个逻辑问题。至少我认为，我觉得判断某一款具体的产品的实际表现，应该从这个产品本身以及能够判断这个产品的实际表现能力的一些无论是客观的还是主观的因素去分析，而不是它的牌子大不大，或者它卖的贵不贵，或者它的技术积累久不久，或者它专不专业。这期测评视频也就到这里结束了，点到为止。很多人说我抹黑德国品牌耳机森海塞尔拜亚动力之类的，还评论私信说很多非常不好的东西，真的因为这些我整个星期都睡不好觉。但我现在已经完全没有沮丧，因为我是真的爱德国，我一直都在用我们德国产的耳机啊，我们德国的耳机真是好，我都已经用到800代了。中国的音乐不好听，中国的音乐配德国的耳机好听。我有个朋友说了句话，发烧友分两种，一种是买了耳机听着声音不错就继续听歌了，第二种买了德国耳机爱上了德国就离不开了，决定不管什么德国耳机都说好。我就属于第二种，我就要定居德国，第一步买德国耳机，第二步买德国音箱，成为一个真正的德国人。